滚啊！我滚到哪里，你才滚啊！就这两张，还好吧？很干净，很正常吧？这基本要求。啊，不然要怎么样啊？看你家大家都到底在干嘛？玩弄啊！滚啊！我滚到哪里，你才滚啊！没啊，平常我在上班哪会还要打扫？你搞什么？奇怪、欸，这些龟龟毛毛的。签名啊！干嘛啦？签名注册啦，注册什么？注册离婚是不是啊？注册扫地机，买一台扫地机呀，以后都不用扫地了，好不好？算你四项，不是说扫地机器人很废吗？目的就是要真人拖才干净啊，不是要拖个三四遍吗？买扫地机器人干嘛？这台不一样，这台有双旋转放真人加压拖，加压就是放手感。那你拖这超麻烦的，每天还要清洗尘袋。它这也会自动帮你洗拖布，你烘干，也是它还有个自动集成，你只要扫完之后，它会自动帮你把脏东西吸到这里面，两个月换一次袋子。全橡胶主刷，主动式设计，利用不同的地面，螺旋式的刀片设计，所以它的刷法更不容易缠绕。它还有个特别的功能，就是它有高识别，识别你的障碍物，比如说你有放什么拖鞋啊，或者是小孩子玩具啊，就去绕过它。我跟你讲，它很强，它有7000帕气，而且它初次使用的时候，它有 LDS 的快速建图功能，那你第一次可以马上建图，然后马上让它工作，很厉害了，就可以直接拿去洗。我跟你讲，我还可以叫它，它也不会顶嘴，老蔡去扫地。挽救婚姻神器，石头科技 Q Revo S 有感好用。